你敢信吗？橫行全球、自詡天下无敵的世界警察美國，今天居然淪落到要靠中国防空系统 FK2000来保護自己的海外核心軍事基地。縱觀百年近代史，這絕對是最荒誕、最打臉、最顛覆霸權認知的魔幻名場面。百年以來，美國仗着冠絕全球的軍工實力，四處橫行霸道，壟斷全球高端防務市场。動輒以安全霸權拿捏全球各國，把美式裝備等於絕對安全的謊言吹得震天響。在中東，美國深耕數十年，砸下萬億軍費，打造固若金湯的軍事壁壘，坐擁無數海外基地，掌控中東石油命脈，拿捏地區地緣格局，囂張跋扈，無人敢忤逆。可誰能想到風水輪流轉，天道好輪迴？就在2026年的今天，堂堂美軍第5艦隊司令部，這座美國深耕中東數十年，號稱零破綻、絕對安全的頂級核心軍事要塞，頭頂最後的防空屏障，不是靠美國自研的王牌愛國者導彈，不靠美軍引以為傲的安全防禦體系，最終穩穩兜底、全程站崗的，竟然是中國造 FK2000防空系統。這一幕不僅讓全球軍迷大跌眼鏡，讓西方軍事專家集體失語。更是直接把美國維持半個世紀的軍工神話撕了個稀碎。本期視頻我來結合實戰數據、軍工邏輯、地緣博弈，徹底講透3個核心問題。第一 ，FK2000現身巴林守護美軍基地，到底是怎麼回事？第二，美國封神幾十年的愛國者防空系統，為什麼突然集體掉鏈子，徹底不夠用，暴露了美國軍工的最致命、最無解的短板。第三，FK2000真正的戰力到底有多恐怖？為什麼能在中東實戰亂局中硬硬的頂替美式裝備，成為海灣國家的應急首選？我是白房大招，歡迎來到老吳。首先跟大家澄清一件事兒：中國從未直接向巴林出口任何一套 FK2000防空系統。我國軍貿出口有着極其嚴格的審核體系跟轉讓條款。絕不隨意向衝突地區、敏感國家輸出核心防務裝備，這是中國軍工的底線跟原則。那巴林的3套 FK2000到底從何而來？答案很簡單，來自阿聯酋的緊急租借與防務調配。阿聯酋是 FK2000全球首個海外大客戶，2024年正式簽約採購，深度認可這套國產裝備的實戰性能。而阿聯酋與巴林同屬海灣合作委員會。地緣利益綁定，防務協作緊密，是唇齒相依的鐵桿盟友。古人講唇亡齒寒，輔車相依，放在中東地緣格局裡再貼切不過。當下中東戰火升溫，美伊博弈白熱化，巴林深陷絕境，危在旦夕。美式裝備掉鏈子，美軍無力兜底，阿聯酋緊急出借王牌防空系統，幫兄弟國家救火，完全是情理之中的應急操作。這也就解釋了核心的真相。FK2000保護的從來不是美軍，而是巴林本土的生命線。很多家人不知道巴林的地理有多特殊，處境有多憋屈。這個國家國土面積僅僅有700多平方公里，還不如上海市區的面積大，堪稱全球最袖珍高危國家。彈丸之地之上，密密麻麻擠着巴林國際機場、國家級煉油設施、核心港口，以及美軍海軍第5艦隊司令部。美軍掌控中東，制衡伊朗的絕對核心軍事樞紐。所有戰略目標高度重疊，毫無縱深可言，相當於把所有的家底、所有的軍事命脈全部擺在了伊朗的導彈跟無人機瞄準鏡裡。美伊持續對伊朗實施軍事打擊之後，巴林直接被推到了對抗伊朗的最前線，成為伊朗反擊美軍的活靶子。一旦衝突升級伊朗的無人機、巡航導彈鋪天蓋地襲來，巴林的本土設施跟美軍基地會瞬間暴露在打擊範圍之內。所以FK2000的部署邏輯是巴林為了自保，守護本土民生與戰略設施，搭建末端低空防禦網，而美軍基地只是因為地理重疊，恰好被納入防禦圈，屬於被動蹭防護，被動被兜底兒。但恰恰是這個被動兜底兒的場面，讓美國的尷尬程度直接拉滿了天花板。接下來我们重點拆解第2個核心問題：為什麼封神半個世紀的美國愛國者防空系統會突然徹底掉鏈子，庫存見底？在此之前，愛國者導彈是個什麼存在？是美國軍工的金字招牌，是美式防空體系的絕對核心，
是美國收割中東盟友、綁定地區安全的核心工具。過去幾十年，美國靠着愛國者系統向全世界灌輸一個認知：美式防空等於絕對安全、絕對靠譜、無可替代。美國常年向中東盟友洗腦，你們的安全只能靠美國，只有美式装備能保護住你們的國土，中俄武器都是低端杂牌，不堪一擊。靠着這套话術美國壟斷中東防空市場數十年，天價出售愛國者系統跟配套導彈，收割巨額暴利，拿捏一眾海灣土豪國。可真到實戰見真章的時候，生死存亡時刻，美式神話瞬間破滅，徹底上演紙老虎翻車的名場面。根據美國戰略與國際研究中心2026年7月最新公開數據，自美伊衝突升级以來短短40天時間，美國及海灣盟友就消耗了近2000枚愛國者防空拦截彈。2000枚是個什麼概念？我們对比美國的軍工產能，他就懂。美國全年愛國者導彈最大產能僅有500至650枚，40天耗空4年產能，消耗速度是生產速度的数十倍，典型的入不敷出，坐吃山空。庫存快速見底，生產線全力開工，也根本補不上缺口，完全是杯水車薪。這就是美國軍工最致命的硬傷：重營銷輕產能，重暴利輕實戰，跟平時靠着品牌溢價、漫天要價收割全球，一旦進入高強度實戰消耗，產能短板徹底暴露，所謂的全球頂級軍工體系根本就扛不住實戰考驗。更打臉的一點是什麼？愛國者導彈不僅不夠用，而且極其難用，極其浪費。當下中東戰場的主流威脅早已不是當年的高端彈道導彈、重型戰機，而是低成本、大批量、低空突防的無人機跟巡航導彈。伊朗的蜂群無人機造價低廉，數量龐大，低空飛行隱蔽性極強，是目前中東各國防空的最大難題。而美國愛國者系統定位是中遠程高空防空，主打攔截彈道導彈、高空戰機，天生克制不了低空小型目標。用單價數百萬美元的愛國者攔截彈去擊落幾千幾萬美金的廉價無人機，完全是殺雞用牛刀，高射炮打蚊子。這種攔截模式不僅效果極差，而且成本逆天，得不償失。打幾輪之後導彈庫存耗盡，資金海量消耗，敵人的無人機群依舊源源不斷襲來。這也是為什麼海灣国家明明裝備大量愛國者系統，卻依舊防不住伊朗低空空襲的核心原因。簡單總結美軍的雙重絕技：高端導彈打擊低端目標，極度浪費，實戰消耗遠超產能，無貨可補，體系存在致命漏洞，無法適配現代戰場。在美國自顧不暇、無力兜底的絕境之下，80徹底看清了現實。所謂的美國安全承諾、美式防空保護傘根本就靠不住。關鍵時刻，美國只會自顧自家，根本不會為了盟友透支自己的彈藥庫存。求人不如求己，靠美不如靠務實。無奈之下，80只能向盟友求援，借來中國 FK2000防空系統应急救場，硬生生補上了美軍防空網的致命窟窿。說到這兒，很多人就好奇了，既然 FK2000能頂替愛國者兜底，是不是說明它比愛國者更強？兩者不是替代關係，而是互補關係。FK2000贏不在參數碾壓，而在精準適配，極致務實，完全貼合現代戰場需求。如果說愛國者是鎮守高空、遠程御敵的重裝大將，那 FK2000就是鎮守低空、貼身防御的貼身護衛，專門專治美式防空體系的各種不治之症。作為中國航天科工研發的全天候彈炮合一近端末端防空系統， FK2000從設計之初就精準瞄準了現代戰爭的核心痛點，主打低空低速小型集群目標攔截，是全球公認的低空無人機殺手。它的核心優勢用中國話說就是術業有專攻，極致則無敵。摒棄了大而全的勇於設計，專注末端防空短板，做到了小而精，精而強，強而適配。我們詳細拆解它的硬核實力，每一項設計都精準戳中美式裝備的軟肋。第一，一體化集成設計，一車成軍，機動拉滿。FK2000搭載8×8重型輪式高機动底盤，所有作戰設備高度集成，單車整合 C 波段有源相控陣搜索雷達， KU 波段精準火控雷達，紅外熱成像光電探測系統，12枚近程防空導彈，2門6管30毫米高射機關炮，全車無需配套車輛輔助，無需複雜陣地部署，
真正實現停車即作戰，行進可攔截，40公里時速下可邊機動邊打擊，隨時隨地搭建臨時防空屏障，完美適配80國土狹小、目標密集，需快速機動補防的需求。第二多模探測鎖定，無死角攔截。傳統美式近程防空設備依賴單一雷達，容易被電子干擾，容易漏目標。而 FK2000 雷達光電雙模式探測，全天候晝夜作戰，可同時鎖定30個空中目標，精準甄別低空無人機、隱身巡航導彈、精確制導炸彈、武裝直升機等各類低小慢目標，徹底解決美式防空看不見、鎖不住、打不着的短板。第三，分层攔截體系，性價比碾壓全場，作戰範圍覆蓋1.2公里至25公里，遠距離目標用防空導彈精準狙殺，近距漏網目標用高射速機關炮清掃，2門6管30毫米機炮，射速高達每分鐘數千發，瞬間形成密集彈幕，讓低空無人機無處可逃。最核心的降维打擊就是极致的成本優勢，美軍用100萬美元起導彈攔截廉價無人機，血虧到底，而 FK2000 用機炮攔截，單發射擊成本幾乎可以忽略不計，就算動用近程導彈，成本也僅為愛國者的幾十分之一，花最少的錢辦最靠譜的事兒，高效解決现代戰爭最頭疼的低空蜂群威脅。這種務實、高效、性價比極致設計理念，正是美國軍工最缺失的。第四，實戰經過驗證，戰力真實可查。KF2000不是展會 PPT 裝備，早已走出國門，歷經實戰檢驗，在海外戰場成功擊落大型運輸機、各類無人機跟巡航導彈，實戰戰績亮眼，可靠性、抗干擾性、環境適應性都得到了真實認證，絕非美式裝備參數無敵、實戰拉胯的樣子。說到這兒，大家就能徹底看懂這場魔幻場面的本質。不是中國武器主動守護美軍，而是美式軍工體系徹底失效，全球防務市场被迫開啟中式替代時代。數十年以來，美國靠着霸權壟斷，強行給全球盟友綁定美式防務體系，武器售價高昂，附加政治條件苛刻，售後產能又跟不上，說白了就是壟斷收割，坐地起價，綁架安全。盟友只能被動接受，沒有選擇，沒有議價權。但 FK2000 現身巴林這一戰，徹底撕開了美國的偽裝，給所有中東國家乃至全世界小國上了生動一課。古人云路遙知馬力，日久見人心，歲寒知松柏，患難見真情。和平時期，美式裝備靠宣傳碾壓全場；危機時刻呢，中式裝備靠實力站穩腳跟。所有海灣王爺們都看得一清二楚。美國的安全承諾是有上限、有條件、自私的，關鍵時刻產能不足、自顧不暇，根本沒法兜底。而中國的軍工裝備性能適配實戰，價格公道透明，無政治捆綁，交付靈活高效，危難時刻能真正的救命，真正的兜底。這也是這件事的終極意義，不在於贏了一場裝備對比，而在於徹底打破了美國的安全霸權信仰。過去各國買美式裝備，買的不是裝備本身，是美國的安全背書、霸權光環。現在呢，大家終於認清，光環褪去，神話破碎，實用、靠譜、性價比、無捆綁，才是軍工裝備的終極王道。很多人只看到美軍的尷尬，中國軍工的出圈，卻看不到這場變局背後是全球軍工供應鏈、安全體系、地緣格局的徹底重構。所以家人們，今天我們看到的表面是一套 FK2000防空系統的出現，但如果把鏡頭拉遠，你會發現，這其實是一場關於未來戰爭規則的大考。過去幾十年，世界習慣了一個邏輯：誰擁有最貴的武器，誰就擁有最大的安全感；誰擁有最多的航母，誰就擁有最大的底氣；誰擁有最響亮的軍工品牌，誰就能定義遊戲的規則。可歷史一次又一次告訴我們，真正決定勝負的，從來不是武器擺在展廳裡的那一刻，而是它站上戰場之後能不能解決問題。孫子兵法有云：兵者，國之大事，生死之地，存亡之道，不可不察也。戰爭從來不是武器參數的 PPT 比賽，不是看誰的廣告聲音最大，而是看誰能在最關鍵的時候拿得出來、用得上、補得快、撐得久。今天的 FK2000或許只是全球防空市場變化中的一個縮影，但它折射出的是一個更加深層的問題：未來的世界到底屬於誰？屬於那些永遠躺在過去榮光裡的國家，
還是屬於那些能夠不斷創新、不斷制造、不斷解決现實問題的國家？答案呀，也許正在歷史的棋盤上一點一點地浮現出來。我是白方大驊，點讚關注，下期再見。